你一天天都混成啥样了？就看我几个工作，你有啥呢？别叭叭了，混到坏了，谁过来求求来？让他去啊，他不啥都会吗？他你会弄吗，儿子？不会啊。啥玩意儿？你不会了，这你不会了，还有你不会的啦？怎么着？我只是没学过，我学就会。哎呦，来，我去呀！我看你学成啥样。就是瞧，行，我等你。混了兄弟条这死了。行，关键时刻还得是我吧？那意思那怎么着？行，你厉害啊！妈，这还睡着了，这还。干这行你就不能怕吃亏，多看多笑，说明是你自己的，谁也抢不走。好嘞，师傅。不过有一点啊，我得提前告诉你，这行啊不如值钱了。为啥呀？现在咱国家制造业这么发达，电器、家具都便宜了，没之前金贵了。出了问题，大家只想着换，不想着修了，所以这行啊干的也是越来越少了。明白了，那我也想干。嘿，你这小子还挺犟，刚出来实习了吧？稍微也干过几个工作。那这行你算是没选错，手艺学会了，一辈子不愁吃喝了。之前我干过修车，应该大差不差吧？嘛玩意儿，大差不差。怎么了？跟我走，正好有个修对象的货，我让你看看什么叫修理工。来了，刘师傅。哎，那冰箱那儿坏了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它就不制冷了。我给你看看啊。好嘞，你看看来。哎，凉了，这是哪儿的毛病？哎，压缩机启动器电容坏了，小毛病。还是刘师傅手艺好啊。对了，师傅，我这屋空调啊还有点漏水，你给看看。啊，来，这遥控器也不好使了。来，这锅啊有点漏。来，遥控器修好了啊。还有啥？你已经都说完了。还有个折叠桌打不开，马桶总是堵。我媳妇儿的包有一个拉锁拉不上，油烟机要清洗。哦，对了，还有卧室的门把手松动，还有我儿子的玩具车左转有点不灵敏，您受累。没事，这都小事。你咋啥都会修啊？嘛叫修理工啊？这世上的东西只要它能换，咱就能修，这就叫修理工。现在教这活简单吗？不简单。师傅领进门，修行考个人。我这平时活都也顾不上，你自个研究去吧。好。发现是嘛问题了吗？应该是空气柴锅过热保护异常，换一下就好了。好了，咱这个电水壶呢，为嘛按开关没反应啊？那个是保险丝绒断了，咱这个大机体燃机没坏，是电源线坏了，导线断了，换了电源线就好了。不错，这么短时间内就把大多数家电的维修方法全都掌握了，算我没看错。这个你拿着，这是为师从业多年总结归纳出的万用工具包，有了它，飞机大炮都能修，入乎天意。谢谢师傅。那接下来该实践了。不行，你这不是拿我练手呢吗？哎呀，你放心，我这徒弟手艺可以。不行，你给我修坏怎么办啊？不会了，你相信。你试试。不是谁让你给我修的？你要是给我修坏了，好了。小毛病，滚筒轴承松动。这怎么感觉变得更有劲儿了？顺手给你加了个变频器，可以改变供电频率，增加脱水力。我去，手艺可以啊！师傅教的好。对了，我这个手机啊总是发烫，是不是应该？灰尘太多了，影响散热。你现在试试。好像确实好多了。我给你买个这炉石传说吧，我顺手帮你搭配了个卡组，你试试。你顺手，我去，可以哎，咱俩加个游戏好友呗。我都好久不玩了。那最近可是回归好机会，为了庆祝国服周年庆，炉石传说送全卡了。2024年的全部2054张卡牌，包括93张金色传说直接免费体验，让你畅快组牌。而且10月所有玩家都可以享受至少10颗天梯额外星数，祝你轻松上传说。还有各种福利活动，大量卡包与优化卡牌等你领，千万别错过。行，我回头看看。不错，基本功你也学的差不多了。那接下来你就要开始尝百草了。尝百草，各种家具家电，各种维修手法你都要过一遍，越多越好。从哪儿开始啊？灯具维修、马桶疏通、清洗油烟机、电池维修、水电空调、手机电脑。不错，想不到这么短时间你竟然掌握这么多。万变不离其宗，核心上都是互通的嘛。真是个不可多得的维修天才。从现在起你就正式出师了。好，谢谢师傅。2位师傅，你晚上秀啊？屋里太热，我去买点水。哎，好嘞，师傅，把小鬼子丢一下。头啊，我想退休了。为啥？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早就想退休了。以前放不下这个店儿，现在有了你，我可没你那两下子，你不在我心里没底儿啊。哎，那就再说吧，就咋样了？好，完事儿了。哎，没事吧，三哥？没事，师傅。我刚听什么东西碎了啊？完了！是师傅，不行，咱给他免个单。免单？咱上门干服务破坏人家东西是大忌，更何况是花瓶了。花瓶咋了？这玩意儿哪有市价啊？他说多少咱都得赔多少。要是碰着不好惹的主，那不得赔得倾家荡产呐？哎呀，这可咋整啊？要不我试试？啥？你试啥？我给他修好。你可别胡说了，你这玩意儿咋修啊？这个不是您说的，万事万物只要它能坏，就一定能修。可是他也不是。交给我吧，师傅。
万变不离其宗。先用软毛刷轻轻刷掉碎片和花瓶本体接口处的灰尘、碎屑，在碎片上涂抹少许粘合剂，再轻轻将碎片对准接口，缓慢按压，同时轻轻调整位置，确保花纹边缘完全对齐。固化好，用美工刀轻轻刮掉接口处多余的溢胶，刀刃与花瓶表面呈45度角，避免刮伤轴面。用400目以上的细砂纸轻轻打磨，进一步平整缝隙，最后用胶带固定，保持稳固，等待胶水干透。好了。不是这你也能修？你鲁班呐你？世间万物能坏就能修。咋样了，师傅？来喝水。不喝了，那个空调我们修好了，那我们先走了啊。等会儿，我这花瓶儿，这怎么？这谁给我修好了？嘛玩意儿？修好了？啊，花瓶本身是坏的。是啊，我是干艺术品修复的。这花瓶盖都我成了，还没来及处理了，这咋回事？没，我们可没动啊。对，是不是你自个儿也修好，你给忘了？不可能，这手艺比我好太多了。这个新的也要，是不是你吗？我们哪有那下子？走，上楼。是，这咋回事啊？鲁班显灵了。啊，回来了！哎呦，儿子，你可回来了！修理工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那你快去把那个空调修吧。你爸都修多少天也没修好，修就躺地上睡着了，都他妈睡3天了都。我爸可能是累了。哎呀，我也不指望他了，你快去给修吧。咋样了？修好了，还有几个电器的小毛病，给他顺手修了。这儿子确实比他爸强。行了，啥就比我强？这哪儿比我强的？又他妈触发关键词儿了。行了吧，我也不跟你争了，没劲，我去店里了啊。你别走，咱俩比过去吧。那个屋里灯没修好，有零件得等等。行，不急。你修不好，我能修好。爸，那个你修不了，危险。嘿呦，你看着，不就是个……妈呀！没事，儿子，你忙你的，你爸又躺地上睡着了。